评论简报，全球思想者的专业媒体，来自各大智库、顶级媒体。评论简报由6度团队整理而成。西方领导人对中国意见分歧，管理7国集团广岛峰会。外交官，日本主办和主持将于5月19日至21日举行的7国集团峰会，预计将集中讨论4个主要问题，包括反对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维护现有国际法治的必要性、建立后疫情国际秩序的责任以及核武器问题。除 G7 成员外，印度、巴西、澳大利亚、韩国、越南、印尼、库克群岛和科摩罗等外联国家也应邀出席。日本首相岸田文雄 Kishida Fumio 将致力于确保其他发达国家加强对东亚安全的参与，特别是在西方领导人对中国意见分歧之后。中国政府控制住资本流动，其价值被北京操纵。外交政策，随着中国和俄罗斯加大力度在与伙伴国的贸易中使用人民币，以及金砖国家考虑一种新的共同货币去美元化的讨论有所增加。然而，尽管担心美国的制裁，但对许多国家来说，这并不一定是美元主导地位结束的问题。去美元化是指努力减少对美元的依赖，无论是使用另一种货币结算跨境贸易，还是通过转向黄金、人民币或比特币来使储备远离美元，这并不一定意味着美元对该国经济的重要性已经降低。话虽如此，关于美元消亡的言论不应被忽视，尤其是在对美国经济管理越来越不满的情况下，从制裁开始，到当前的债务上限危机结束。尽管中国长期以来一直在努力扩大人民币的使用，但它并没有取得太大的影响。人民币是不可兑换的，中国政府控制住资本流动，其价值被北京操纵。台湾外交盟友的麻烦。外交官，台湾一直与索马里兰保持外交关系。索马里兰是非洲一个未被承认的自治国家，尽管该地区的政治和人权状况不断恶化。台湾政府官员最近作为第1届台湾索马里兰能源矿产资源合作联合工作组会议的一部分，访问了索马里兰，并安排台湾代表团访问索马里兰政府机构。然而，台湾立法者似乎对审查该国与索马利兰的关系或他们与其他与台湾有外交关系的国家的关系不感兴趣。批评者指出，巴拉圭、洪都拉斯、瓜地马拉和尼加拉瓜的类似例子，腐败、侵犯人权和其他罪行的指控导致外交关系终止。一些人认为，台湾需要做更多的事情来审查他们与其他国家的关系，以避免有害的指控，并保持他们作为一个尊重人权和法治的民主国家的声誉。美国空军正在重新集中精力在西太平洋对抗中国。外交官，美国空军正在重新集中精力在西太平洋对抗中国，因为该国继续在高科技关键领域成为世界领导者。中国的崛起正在挑战几个世纪以来西方主导的太平洋秩序，北京威胁住美国在该地区的军事基地。作为回应，美国空军在敏捷作战就业 ACE 计划下进行了几项投资，例如专注于 F-35的严峻机场行动，提高其在东亚各地军事设施的生存能力，增加装备在硬化设施中的预先部署，并扩大其部队可以部署的设施范围。这些努力将补充目前正在进行的工作，以开发具有更大续航力的第6代战斗机。预计美国和中国将在2030年左右投入使用。美国空军面临的主要挑战之一是中国和盟国朝鲜对太平洋的区美国军事基地的打击能力不断增强。这包括部署中国的东风26和朝鲜的火星12中程弹道导弹，以及中国的东风17和朝鲜的火星8导弹。这些导弹的射程较短，但携带高超音速滑翔飞行器。尽管对萨德和爱国者系统等防空资产的投资不断增加，但这些资产对目前中国和朝鲜军火库中的先进导弹类别的有效性值得怀疑。扩大美国空军部队可以部署的设施范围，训练和装备严峻的机场行动，以及提高现有设施的生存能力的努力，预计将在整个10年中继续进行，并仍然是该服务的核心优先事项。日韩伙伴关系的势头增强。外交官，日本和韩国领导人同意推进安全、经济和技术方面的合作，
以促进相互理解并为交流计划开辟道路，尽管公共关系仍需要认真改善。在一次会议上，岸田文雄发誓要向日本战时强迫劳动的韩国受害者纪念碑表示敬意，而韩国总统尹书列则敦促他的国家专注于现在，而不是沉溺于过去。改善两国之间的公众情绪取决于政府和民间社会的定期和有意义的参与。人们已经注意到，未来伙伴关系基金倡议已经取得了进展。泰国，尤其是南方腹地，需要对他信进行最后的清算。外交官，泰国前总理他信希纳瓦 Thaksin Shinawatra 在即将举行的大选中迅速发展的候选人资格将对泰国南部不稳定和脆弱的局势构成进一步的风险。2004年，在他信政府的领导下，南方腹地重新爆发叛乱。他指望得到泰国北部和东北部佛教徒占多数的大力支援，但这个基础在该国远非多数。如果他信在南方腹地暴力恶化期间再次控制该国，那么他重新掌权将面临引发另一场分离主义热潮的真正风险，以及种族和宗派流血的更大风险。他的回归还将削弱军政府及其私营部门行政盟友正在建立的民主结构。泰国南部腹地的马来穆斯林在关于他信回归的猜测和媒体谣言中被边缘化和遗忘。2004年南部暴力升级时，数千人在叛乱的交火中丧生，或者在他信臭名昭著的毒品战争中死于泰国安全部队之手。他信的强硬政策和权力攫取可以说加剧了叛乱，部分原因是他拒绝听取可能缓解南部紧张局势的建议，而是坚持军事回应。他在南方腹地的人权记录与巴育、陈奥查 Prayut Chan-o-cha 军事统治期间发布的任何报告一样黯淡和令人沮丧，但保守派的声音和政治机构在很大程度上忽视了他。总之，他信希纳瓦不应该张开双臂欢迎他信回到泰国。虽然该国尚未批准罗马规约，并在柬埔寨、日本、香港和新加坡等国家审判他，但他有可能被海牙国际刑事法院 ICC 审判和定罪。对他信来说，理想的解决方案是继续流亡迪拜，不被泰国保守派用作政治武器，也不被他的支援者欢迎回来。亚太地区的临近赛，我们在气候斗争中的希望。外交官，根据联合国亚洲及太平洋经济社会委员会 ESCAP 的一份报告，亚太地区气候变化造成的年度社会经济损失正在增加，在最坏的气候情景下，损失可能翻一番。低洼环礁面临生存威胁，因为该地区部分地区的海平面上升速度略高于全球平均水准。公平是另一个问题，因为该地区排放的温室气体占全球温室气体总量的1半以上。然而，我们有理由抱有希望，该地区已有39个国家承诺实现碳中和或净零碳排放。可再生能源的成本也在下降，装机容量在过去10年中增长了3倍以上。最近的能源危机加速了可再生能源的增长。跨境电网可以说明改善连通性和扩大可再生能源的规模。此外，需要包括具有约束力的气候承诺以及增加对绿色技术和产业的投资的区域贸易协定，以说明向净零排放过渡。美泰关系存在联盟问题。外交政策，无论泰国即将举行的全国大选结果如何，泰国对中国的普遍外交政策取向将导致其与美国的条约联盟进一步削弱。去年是美国自政变以来在泰国最强劲的时期，重要的访问、协定和战略伙伴关系巩固了两国之间的关系。与此同时，北京与泰国的关系遇到了罕见的艰难时期，围绕封闭的陆地边界出现了问题，限制了泰国商品的出口，买家难以购买泰国公寓。泰国政治领导人对中国在意识形态驱动的政策变化表示担忧，包括缺乏经过测试的 mRNA 疫苗。中国对昆明和曼谷之间高铁专案的压力也给两国关系带来了压力。巴基斯坦危机对印度有利吗？外交官，巴基斯坦目前的政治危机已经进入脆弱的停火状态，前总理伊姆兰·汗 Imran Khan 因对他的案件出庭，不再被准军事部队单独监禁。然而，今年的危机可能会恶化。据报道，
谢赫巴兹谢里夫政府试图阻止汉在未来的选举中参加选举战，并试图通过在法庭案件中定罪来取消他的资格。目前的巴基斯坦民主运动 PDM 联合政府和支援他的军方甚至可能将汉的政党巴基斯坦 Tehreek-e-Insaf PTI 称为恐怖主义实体，以禁止其完全参加选举。这与汉的定罪和取消资格一起，可能会导致支援者和安全部队之间发生更多的抗议和冲突。印度评论员强调，巴基斯坦目前的危机可能会以多种短期方式使印度受益，包括可能让印度从恐怖主义和常规战争威胁中喘口气，从而有望阻止巴基斯坦军事或政治领导人从事冒险的外部冒险主义。然而，巴基斯坦持续的骚乱、抗议活动和政治格局不稳定，可能会破坏控制线停火所需的剩余理性，从而可能给印度带来危险。过去，恐怖组织奉巴基斯坦军事情报部门的命令，劫持了印度和巴基斯坦实现和平或缓和紧张局势的努力。巴基斯坦武装部队对该国的内部政治具有至关重要的影响，并不断声称他们是阻止印度对巴基斯坦威胁的唯一力量。这意味着他们可以自由干涉巴基斯坦薄弱的民主，因为他们是该国的唯一捍卫者。然而，这是一个错误的说法。退出政治将意味着失去巴基斯坦军官习惯享有的大部分权利和特权。巴基斯坦军队可以利用面对印度与内部政治之间的联系来处理当前的汉问题。例如，巴基斯坦恐怖组织在印度发动恐怖袭击，然后指出袭击来自巴基斯坦领土，迫使将军们做出反应，并在紧急状态下将民主进程退居次要地位。智利的宪法鞭打。外交政策。上周末在智利举行的制宪会议投票导致右翼获胜，使他们控制了进步人士要求的宪法重写过程。结果是左翼总统加布里埃尔·博里奇 Gabriel Boric 的重大失败，他现在已经成为一只跛脚鸭，任期刚过1年多。伯里克呼吁新获得权力的极右翼从更温和的角度处理重写过程。然而，根据记者阿斯卡尼奥·卡瓦洛 Ascanio Cavallo 的说法，选民投票率为 84.9%， 新政的支援者总体上没有2年前投票的人那么激进。公众对犯罪的焦虑被认为在选举中发挥了重要作用。智利在2022年的凶杀率上升了 30%， 这个问题越来越占据头条新闻。智利左翼传统上没有解决。委内瑞拉经济学家弗朗西斯科·罗德里格斯 Francisco Rodriguez 为经济和政策研究中心进行的一项新研究表明，世界经济的近1/3现在受到联合国或西方的制裁。尽管在罗德里格斯审查的32项研究中的30项研究中，发现制裁对人类发展成果有负面影响，例如贫困、死亡率和不平等。虽然最近2党的美国政府每年都增加了实施的新经济制裁的数量，但哈里斯最近的一项民意调查显示，美国公众对这种广泛使用制裁感到不舒服。58%的受访者表示，他们认为应该取消制裁，如果制裁损害了普通公民的经济活动和生计。高于2021年 49% 的受访者。阿根廷出生的作家埃尔南·迪亚兹 Hernan Diaz 本周评级小说《信任》Trust 获得了普利策小说奖。迪亚兹在美国生活了几十年，用英语写作。尽管他与拉丁美洲的文学传统有着深厚的联系，他编辑了一本西班牙语学术期刊，并写了一本关于阿根廷作家豪尔赫·路易士·博尔赫斯的书。信任讲述了1920年代纽约一位商业大亨的故事，反映了迪亚兹对美国文学经典的长期观察。迪亚兹开始质疑美国文学中的英雄都是男性这一事实，并指出金钱和权力的世界传统上被描述为一个没有女人的世界。亚美尼亚和亚塞拜然之间的持久和平将削弱俄罗斯的影响力。外交政策。俄罗斯对南高加索地区的控制一直在削弱。亚美尼亚和亚塞拜然之间最近在奈戈尔诺卡拉巴赫爆发的暴力事件就是证明。根据国际法，该省被承认为亚塞拜然的主权领土，但在1994年第一次奈戈尔诺卡拉巴赫战争后被亚美尼亚军队占领。
在2020年第二次战争之后，亚塞拜然收回了亚美尼亚占领的大部分领土。俄罗斯促成了一项暂停敌对行动的停火协定，但专家认为，俄罗斯希望保持冲突冻结，以保持其在该地区的影响力。俄罗斯最近任命亚历山大·伦佐夫将军为其奈戈尔诺卡拉巴赫维和部队的新负责人，该国最有经验的军事人物之一。这种升级加剧了华盛顿、伦敦和布鲁塞尔的担忧。考虑到伦佐夫参与的每一场冲突最终都以有利于俄罗斯、违背西方价值观和利益的方式告终。地区专家普遍认为，俄罗斯将在南高加索的区充当破坏者。和平协议将通过开放增加亚塞拜然石油和天然气供应的可能性来促进西方的利益，并在莫斯科视为自己后院的地区加强乔治亚。因此，西方需要抓住机会，在两条战线上压倒俄罗斯，在伦佐夫的演习使谈判泥泞之前推动和平协定。谢谢收看评论简报，请通过6dobrief.com订阅。